Hello， 大家好。那这一课我们继续讲解 Agent Lightning 核心方法论的第三个模块，分层强化学习算法，也就是 Lightning RL。它主要是解决了整个大模型输出和 Token 生成之间的一个优化问题。它会将多轮次的 Agent 的优化问题分解为多个单轮次的问题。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它主要是解决了一个关键性的问题。这句话一定要注意啊，也就是如何用为单次对话设计的强化学习算法来训练一个需要进行多次对话的复杂 agent。 那各位同学可以细品一下这句话，有点像绕口令啊。其实这里呢主要是通过两个步骤来实现的。第一个步骤就是信用的分配，第二个步骤是分解与应用。那这个信用分配是什么意思呢？它是将整个执行轨迹的最终奖励分配给轨迹中的每一次调用。比如说我们整个任务它分成了10步，对吧？那最后呢我们有一个奖励，那么这10步当中的每一步都会获取到这个奖励。这个也就是说将最终的奖励分配给轨迹中的每一次调用，就是这个意思啊。但是这种方法它有一个局限性虽然说这种方法呢它简化了我们的训练过程，但是对于一些更加复杂的长序列决策，或者说需要精确控制的任务，可能无法提供最优的学习信号。各位同学可以想一下，你是将最终的奖励分配给这10步中的每一步，那这种就比较粗糙，对吧？它不够细腻度。因为我这个任务它分成了10步，但是这10步当中有的步骤它的价值比较大，有的步骤就比较小。但是呢我们这里是统一将最终的这个奖励分配给了每一个步骤，那这种呢确实是比较粗糙的。那目前有没有更好的方法呢？其实你也可以引入一些这种高层的价值函数，或者说一些复杂的信用分配策略来评估每个动作它的一个回报。也就是说将这10个步骤里面的每一步我一一的去评估。我之前看过一篇论文它里面的方法就是用一个参数量更大的模型，比如说你是用 GPT-5 或者说 Gemini， 然后呢让他们去作为一个裁判员，他们去评估每一步应该获得多少奖励。这个就是 LLM as a judge 这种算法它的一个由来。那郭同学如果你感兴趣也可以去网上搜一下 LLM as a judge。 OK， 那这个是第一步信用分配。那下面我们看一下第二步分解与应用。那下面呢它会将多步骤问题转换成单步骤问题，也就是将每个这样的元组，那这里面呢包含了3个这样的要素，第一个是输入、输出以及奖励，转换为一个独立的单轮次强化学习任务。然后我们就可以使用任何现成的这种单轮次的强化学习算法，比如像 PPO、GRPO 等其他算法来计算 token 级别的损失，并且呢我们可以去更新模型的参数。也就是说目前主流这个算法呢主要是针对这个单轮次的，因此我们是将前面这种多轮次呢全部转换成单轮次。那这样呢我们还是可以用这种单轮次的这种强化学习算法来算它这个奖励值，然后呢我们去更新模型的参数。那下面我们可以看一下论文里面这个图3，那左边这个呢这个图 B 它就是之前的这种算法，那右边呢这个图就是我们最新的这种分层的 RL 算法，我们分别来对比一下。那左边这个图呢它就是你看这个图，你看这里这个轨迹1它是将多次调用全部拼接在一起这个序列是非常长的。然后呢它会用一个非常复杂的掩码，也就 mask 告诉模型哪些部分这个序列里面它有些部分它是需要去学习的，对吧？有些部分呢它需要忽略。那这种方法呢它是非常复杂的，而且容易出错尤其当你这个序列非常长的时候，它的整个训练的效率是非常低下的。因为整个训练的语料里面有的轨迹非常长，你看像这个是非常短，对吧？那有的呢又不长不短所以这种训练效率它是比较低下的。那这个呢是我们之前这种方法。那右边这个图这个图 C 它是我们这个 Lightning RL， 也就分层 RL 算法。那这种方法呢它是比较简单的，它不是去拼接，它是去做分解。也就是说它通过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信用分配模块，它是将这个奖励呢赋予每次单独的这种调用，然后呢将这些调用作为独立的样本来进行训练。其实我们这个轨迹它是分成很多步骤的，比如说这是第一个步骤、第二个步骤、第3、第4、第5、第6。我这里呢是把它这个轨迹全部给它拆开，然后呢每一个步骤我都会给它分配一个奖励，对吧？那这样呢我们就构建好了这种训练数据的格式，然后呢我们就可以进行单独的训练，进行模型参数的更新。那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分层 RL 算法它的一个核心思想。那下面我们通过一个事例来帮助大家理解。比如说现在我们有一个 RAG agent， 它有2次大模型的调用。那第一次调用呢它的输入就是用户的输入，输出呢就是这个查询，对吧？那这个是第2次调用，这里它的输入就是用户的输入问题以及我们检索召回的这个文档，这个 passengers。然后呢我们就会输出一个 answer
基于用户的问题以及这个检索的文档，那这里呢我们就生成了一个答案。那整个任务完成之后，我们会得到一个最终的奖励。假设我们这叫做 R final， 那这个就是一个最终的奖励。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两步怎么去处理的。第一步就是信用的分配，那第二步就是分解与应用。那信用分配呢，它主要是解决了功劳归谁的一个问题。那这里呢，我们肯定会有疑问，就是说最终的这个奖励 R final 它到底是谁的一个功劳？因为我们这里它是有2次调用的，这是第一次，这是第二次。那这个功劳到底是归因于第一次，还是说第二次呢？还是说两者呢？这个就很难评价，对吧？那么我之前看到工作就是让一个超级大的一个模型，让它去做一个判断。但是我们这个 Lightning RL 它用了一个非常简化的策略，也就是将最终的这个奖励值同等的进行分配。也就是说，既然我没有办法精确的将这个奖励分配给每一个步骤，比如说到底是第一步得的奖励多点还是少一点，这个我很难去评价，对吧？那这里我就干脆将这个最终的奖励呢分配给每一个步骤。也就是我会将最终的奖励呢分配给路径上的每一次大模型的调用，或者说工具的调用，也就每一个步骤。那这里呢我们是有2次调用，对吧？那么它们分别都会获得一个奖励，这个 R final， 每一个奖励它都是一模一样的。那现在我们可以对比一下，之前呢我们是只有一个最终奖励的执行轨迹那如果是我们按照这个 Lightning RL 这个策略呢，我们现在变成了每一个步骤它都有明确的一个奖励，对吧？那第一步它有奖励，第二步也有奖励。那如果说你后面有3、4、5、6步，那么它都会有这样一个奖励。这是我们的第一步信用的分配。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步，就是分解与应用。它是将这个多步骤问题转换成单步骤问题。那么刚才呢，我们是经历了这个信用的分配。那我们的执行轨迹现在看起来就是下面这种格式比如说这是第一条轨迹，这是第二条轨迹。那这里呢，它包含了输入、输出以及我们最终的奖励。那第二个轨迹呢，它也包含了这个输入，只是这里的输入就变成了用户的输入以及我们招呼的文档这个 passenger。那输出呢，就是我们的 answer。这个奖励都是一样的，就这里的区别就在于它的输入和输出每一条轨迹都不太一样，但是奖励呢都是一模一样。那 Lightning 的操作就是将这条长轨迹分解成多个独立的训练样本。那下面呢我们就构建好了这样的一个训练样本，这是第一个训练样本，那这个是第二个训练样本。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这2个样本丢入到我们这个强化学习算法里面进行模型的训练、模型参数的更新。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个 Lightning RL 算法它的一个核心实现。那刚才呢主要是通过一个简单的事例给大家讲解了一下我们整个 Lightning RL 算法它的一个实现的思路。好，那下面我们稍微回顾一下这个分层 RL 算法到底包含哪些核心的内容。其实这里它主要是分成了2个步骤。第一个步骤就是信用的分配，那第二个步骤呢就是分解与应用。那信用分配很简单，就是将奖励呢分配给每一个步骤。那分配完之后下面就是我们的第二个步骤分解与应用，也就是将我们一个非常长的一个轨迹还是按照这个步骤去切分完之后呢，我们给它构建好这种3元组，然后呢这些3元组的数据我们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训练的样本进行后续的强化学习的一个训练。那以上就是我们这个 Lightning RL 算法它的一个核心思想。那关于这个算法的讲解咱们就先讲到这里。那如果说你在学习当中还有什么疑问，可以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我也会尽快的去回复。那如果说你觉得本节视频对你有帮助，请30支持。那本节课就先到这里，学无止境，一起加油，拜拜。